杜兰狩猎，听说过没有？满清整个王朝在这打猎是139年，前面就是当年皇帝打猎的地方。小燕子碰到5阿哥，还有永琪、尔康，就射箭射中他，就在这儿。各位爷，如果您是皇上，选什么样的地方打猎？一，景色得好吧；第二，得安全吧，要不然那动不动有个刺杀什么的，这不挺麻烦吗？最后一个有战略的需求，这边地形地貌要比较复杂，便于部队训练，它完全符合。以前说到我们国家的避暑胜地的时候，老是不明白，为什么承德有避暑山庄，凭什么它就凉快？你到这个地方你会发现，哦，因为它忽然之间海拔陡然升高，当地叫坝上。那这个时候海拔多少呢？2700米，每高100米温度下降0.6度，那这个时候其实就已经非常凉爽了。白天的时候跟江浙一带差不多7、8度，到了晚上要差10几度。所以我昨天来的时候就衣服穿的明显就偏少，到了晚上这个地方几乎没有空调，原因是用不到啊。这次咱们满载而归，秋天的时候来，层林尽染，那特别的漂亮，现在叫七彩森林。